瑩、楊勝恩、曾偉俊、張俊圖、黃子希、鄭子軒、黃偉成、程日堯、周庭軒、賴佩賢、陳兆亨、劉浩然、余卓謙、吳成謙、陳飛彤、張慧琳、黃宗義、黎子嫻、朱樂怡、關智軒、梁澤光、黃天印、顏日賢。請同學同嘉賓一齊拍照留念。各位同學請到台下就座。因為真畢業咯，中學咪小學啊。請李兆強小學六 B 班代表楊永琪上台領牌。李兆強六 B 班畢業生周子南。